是秋子。今天是国庆节，晚上我们在三江住一个晚上，所以现在去逛街了。很久没有去逛街了，今年我要买买买。我们要去找点吃的吗？可以啊，先去逛街吧，等一下再去吃。他们这边衣服好时尚啊，好像都不适合我穿。现在我们所在的位置就是三江著名的三江鼓楼，很久以前来过一次，然后难得今天国庆节有空，又来这边逛一下。三江广场还有鼓楼这边非常的热闹，我们现在要去吃晚饭了，然后吃完晚饭就回乡下住了，因为明天要去城阳洞寨那边拍摄一些民俗活动，走吧。Thank you.